今年第9号台风灿鸿昨天下午在舟山市朱家尖登陆，受此影响，浙江沿海一带狂风暴雨，全省超过190万人受灾，大批农田被淹，直接经济损失约60亿元。一夜过去，强降水导致舟山定海区不少低洼地区出现严重积水，一些老旧民宅的水深更是过膝，部分居民被困。目前呢，我们已经疏散了6名受灾的群众。还有部分群众呢，因为根据这个雨情，他还不愿意进行疏散。那么我们也会持续的关注，留部分机动兵力在此地留守。